咱来先祈祷。主伫这个国外节以后的主日，阮过一摆组织有缘要来纪念阮的主的国外。阮感谢你，赏赐你的独事教阮。阮今仔日要对伊甲国外了后，甲伊的学生的互动来看你爱对阮讲的话。求你这个时阵，圣神伫阮的中间，互阮对你的话，无论讲无论听，拢得到利益。祈祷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你记顶礼拜我用马可迄个国外节的故事吼，你若记马可吼，顶礼拜呢一定会记的啦。安尼差不多是足少的啦，拢无耶稣显现这故事啦吼。今仔日我要用的这个圣经站吼，第20章，咱就先讲第20章。20章吼，伊约翰写足侪耶稣国外了后对什么人显现的代志。这是圣经内底真趣味的对比啦。一个是拢无，一个是足侪。20章吼，20章，咱毋免读啦，我大概讲互恁听。20章吼，对第1节到第10节吼，是记讲抹大拉的玛利亚伫礼拜日的透早，就是礼拜日的透早，去墓地，看到石头已经高开，伊入去内底，拢总无看到耶稣的身躯伫遐，伊着一惊，伊走去找约翰甲彼得，约翰甲彼得两个用走的去坟墓遐看无，因转去厝诶。这个玛利亚吼，抹大拉的玛利亚，伊家己一个佫倒转去墓遐，伊转去伫遐咧哭诶时，有一个人伫后壁甲伊讲话，伊想讲迄是伫做远诶人，无拍算，迄个是耶稣。耶稣叫伊诶名，耶稣对抹大拉的玛利亚显现。这是头一个人看到国外耶稣，耶稣吩咐伊讲：“你去甲我的兄弟、我遐个学生讲我已经国外。”所以有人讲抹大拉的玛利亚吼，是耶稣册出去的头一个宣教师，这有影，这实在是有影。抹大拉的玛利亚转去甲这个人讲，伊有看到耶稣，无人要信伊呢，无人要信伊。但过来，迄是第11节到第18节，我拄仔讲抹大拉的玛利亚的故事。对第19节哦，第19节开始吼，是耶稣讲迄日开始是第1节写讲是礼拜日哦，第19节你讲上迄个礼拜日的暗时，遐个学生惊到要死，用锁伫一间房间内底，毋敢出去。耶稣出现伫因的中间，甲因讲愿恁平安，愿恁平安。了后吼，我有摕这个吼，伊讲了，就是耶稣甲因请安了吼，将双手甲协会互因看，门徒看到主真欢喜。这是耶稣头一遍对伊的学生显现。我毋知影恁安怎啦，我甲恁讲一项真闹气的代志吼。我一直想讲吼，耶稣将伊的双手甲协会，互人看，敢若互多马看尔。咱逐个拢想到多马尔，迄是多马要求哦。多马要求讲，我若看到我就要信，迄是多马要求。其实哦，耶稣主动互因看呢。这是我最近才发现到的代志。我做牧师圣经读遐久啊，这都毋知影，实在是真见识啊！事情有影呢。我看到这个了，我在想哦，我以前嘛想讲，
多马是安怎会去想讲要看耶稣的手甲协的？即摆我知影，伊遐当盘吼，看到耶稣的手甲协的吼，一定会甲多马讲，阮看到耶稣，伊用迄个伊的协的甲即嘛。多马讲，我嘛要看，我要看，我才要信。我真正吼，我即摆对多马吼，咱拢讲多马真高妖异哦。那我嘛要真好奇呢，恁大家讲讲的，我嘛要看，是安怎袂使看？恁会看，我袂使看。这真趣味的代志，这是我家己个人对这个圣经的了解啦吼。不过耶稣吼，迄圣经讲，圣经搁落去讲，搁一礼拜后，搁一礼拜后，搁偌济，搁一礼拜后吼，若是安尼算吼。今仔日呢，咱是过偌济一礼拜后嘛？今仔日呢，耶稣显现互多马甲村的学生看，但耶稣显现互学生看，彼得嘛看到，约翰、雅各这人拢看到，因伫一礼拜的中间看到2摆耶稣，看到2摆耶稣，这真好啊！吼。我伫想，约翰吼写伊的耶稣国外的故事吼，写几本约翰福音书吼，你看伊20章的30节到31节，30节到31啊，约翰写讲吼，耶稣伫门徒的面前要行真济神迹，无记载伫即本册，记载这个是要互恁信耶稣是基督。是上帝的囝，佮互恁通过信，靠伊的名得到活命。你敢无感觉约翰吼写到这吼，这本册安尼结束足好诶，敢毋是？这啊，佮走一个21章出来。我看到这时，我就想着吼，我毋知影恁捌，我相信恁拢捌啦。阮牧师咧讲道哦，我足侪摆听牧师讲道，讲有够久啊！想讲伊要结束啊吼，卜一个，佫走1点出来，佫讲20分，恁捌看到迄无？我若安尼是恁才甲我讲啊！准正诶呢，这线就好啊！你是安怎佫走一个21章出来？你敢有感觉真奇怪？我咧讲，这个21章足要紧诶，这是啥物啊？咱今仔日读的吼，对21章第1节读到19节，这内底吼有2个故事啦。第1节到13节是掠鱼的代志，耶稣甲学生掠鱼的代志。15节到19节是伊叫彼得去饲羊的代志。所以我今仔日个题目叫做掠鱼甲饲羊。咱要来看这站圣经啦吼。咱大先来看吼，拜托你做迄个圣经册出来吼，我大概爱用真济圣经册。我读这个第1节的时候，我真正安尼想，恁毋知感觉安怎？耶稣即摆显现互学生看到吼，离伊顶摆显现互学生看到，毋知偌久，咱毋知啦。耶稣伫过完了，伫世间带40日吼，伫迄个《使徒行传》第1章第3节，路加安尼写讲吼，伊受害以后，有用真侪证据显明伊本身活地。第40日的中间有显现互使徒看见，对因讲论上帝国的事。路加甲咱讲，耶稣过活了后，显现互学生看。我拄仔讲，伫1礼拜的中间，伊显现2摆互因看。但即摆的显现，甲遐差偌远，我毋知。总是咱大概知影的是，因敢若耶稣敢若甲学生无做伙大。以前伊较去倒的学生拢对伊行，即马敢若无呢？我感觉我读这第1节吼，耶稣即摆显现咯，甲学生去掠鱼有关系。
教学生去掠鱼有关系。第二站吼，第二站，伊甲咱讲，遐个人拢总7个人，5个人有名，哦彼得家己啦吼，多马，拿但业，搁一个西比台2个囝就是约翰甲雅各兄弟啊，另外2个门徒啥人咱毋知，所以7个。你知影即个时阵吼，12个使徒内底，犹大已经自杀死去啊，所以耶稣的学生剩11个，11个内底7个做伙创啥？我想吼，因前边看到耶稣，毋知几礼拜前，咱毋知，因活来吼，我相信因都讲，当耶稣搁活啦吼，真好啦。真恭喜啦！搁去咧，搁去咱要安怎？以前伊行到倒位，咱对到倒位。即摆伊人伫倒位，咱也毋知。知影伊搁活啦，迄个人也伫倒位，毋知。遮久毋捌看到。你想，换准你甲我，咱坐遐日子还阁过了，搁去是要安怎？耶稣搁活真欢喜啦！哦，好。我咧，我过去，我即摆要安怎？彼得讲，我要来掠鱼。因逐个剩个迄6个讲，好，阮甲你来去。11个学生，7个要倒转去掠鱼，这 7-11敢是？7个要掠鱼。我感觉耶稣知影。这学生若转去掠鱼吼，会撞咧线去，迄个可能性真大。耶稣亲身出马来海边找因，这是圣经无安尼写，这是我的推理。你知影吼？我要做牧师的时候，阮老爸甲我讲一项，讲几落摆。你做牧师吼，绝对毋通去外口兼职，毋通去做副业。伊讲做牧师，你若要正经做吼，你24点钟就常常要无够用啊！你有啦，有迄个牧师都教会社里遐少我吼，我都爱来外口兼职。我甲你讲，我看足侪牧师吼，兼职兼到尾啊吼，教会拢无得顾，干那咧顾日头路。即个代志我看足侪，因为这学生耶稣搁话甲因的关系，因想无，搁去咧。有啦，有阮看，有看伊的手，有看伊的叶个，搁去咧。阮生活嘛爱过呢，你袂当怪因呢。总是耶稣吼，耶稣专工出现，互因看见。因去掠鱼，咱第3节甲咱讲哦，第3节甲咱讲，因出去掠鱼，规暗掠无鱼。你敢知影掠鱼的人拢暗时啊咧掠鱼较济？我伫台湾看。阮永摆去家人迄看人咧掠鱼，暗时去掠，光照落吼，鱼仔拢活来，拢掠鱼。暗时咧掠鱼，因规暗掠拢无鱼。第4节讲耶稣出现伫山，因袂认得是耶稣，可能是天还袂真光，看到一个人徛伫遐，啥人毋知。毋过迄个人甲伊问讲。恁掠有鱼无？讲无。迄个人佫甲因讲，恁将网仔拍落去船的正边。因也毋知迄是啥人，伊就甲拍落去啊！拍落去了，游足济鱼仔起来。因为即个故事吼，实个吼恁就叫我去唱圣歌，对我唱一个无声。这个故事吼，
发生这个个，甲路加第5章第1节甲11节足共款。你毋免嫌我讲互恁听。路加第5章第1节到11节，是耶稣拄出来传道理的时。有一日，伊行到迄个湖边哦，伊看到遐个宰士啊，行到湖边，看到一寡讨鱼的伫遐伫洗网啊，洗网啊，就是要收单嘛。啊，我拄仔讲的掠鱼暗时嘛，所以宰士啊，因伫遐洗网就是要咯。啊，船啊伫遐，所以耶稣借因的船啊，伊爬去船仔顶，啊，将船啊搁较开，啊，伊伫船仔顶甲人讲道理，教示人。了后，耶稣去船仔顶，伊看一只船仔空空，恁对昨暗拢掠无鱼嘛，一定的嘛，啊，你洗网啊，你要收单啊。耶稣啊，无甲伊问讲，你有掠着鱼无？毋免问了，就无嘛。敢若甲伊讲，恁船啊搁较外口去，拍网伫较深的所在，啊，因去拍网，真正溜足侪鱼啊起来。因为看到安尼吼，看到安尼，彼得的反应吼，我有创一则圣经节，迄个是个吼，互恁安尼跳来跳去。彼得吼，西门彼得一个看到安尼，迄阵啊伊也毋捌耶稣，伊一个看到安尼吼，伊跪落去耶稣的面前，甲耶稣讲：主啊，请你离开我，我是一个有罪的人。彼得看到安尼惊着，啊，西门甲伊的同伴，因为掠着遐尼济鱼，拢真着惊。西门的同伴西比泰的囝雅各甲约翰，嘛拢着惊。所以，咱今仔日读的圣经节，7个出去掠鱼的中间3个彼得、雅各、约翰，拢有看到拢有看到这幕。耶稣甲因讲：恁毋免惊，对单以后，恁会得着人，恁会得着人。啊，因放下一切对耶稣，因为迄个路加第5章讲的迄个必定哦，以后毋捌耶稣，伊毋捌耶稣，伊敢若知影即个人真无简单，哦，啊，伊听耶稣的话，伊即个代志发生一遍，即马搁一摆，即个时阵，伊已经对耶稣对3年啊。已经对耶稣对3年啊！啊，伊甲耶稣做伙生活，3摆毋认耶稣过啊，搁2摆看到耶稣过活。这个时阵的彼得已经是经验丰富啊！啊，即马耶稣叫因拍网去正边，搁游遮尔济鱼仔起来。你想因3个袂去想着路加第5章迄个代志，一定会啦。所以搁落去，约翰讲看到讲是主，敢有还佫有别人？敢还佫有别人？当然是耶稣嘛。啊，彼得，你有看彼得哦？彼得听到吼，因为烫目体，伊做工嘛吼，伊烫目体，紧满将外衫满咧跳落水。例如，恁大概真侪人知影，我咧运动，我拢咧受水啊。无人要跳落水的大身去穿衫啦，无啦，绝对无啦。你知影穿外衫去受水偌歹受无？彼得吼，这个小动作吼，咱会当看出来，伊对耶稣的尊敬，伊毋敢乱来，伊毋敢脱白体去找耶稣，伊穿衫，伊是讨伊人穿衫跳落水底，偌歹受，伊毋是毋知，这是彼得转变的所在。啊，耶稣
我拄仔讲的吼，耶稣这个显现哦，是有目的啦，有目的啦。好佳哉有即张呢，好佳哉有即张，无咱真正毋知。但因起来到花的顶头，起来到花顶头，看到遐有炭火，有鱼，有饼。因规暗掠无鱼，耶稣遐鱼对倒来。我讲，那我也是感觉，伊用5个饼2尾鱼会当饲5000人吼，你要问鱼啊对倒来，也使问，免问啦，免问啦，总是遐有火炭，火炭，你会记得彼得3摆毋认耶稣的时候，四福音拢写讲啥？伊伫遐甲人行火，迄个火炭吼，迄个炭火对彼得是一个 remind。你会记个顶边，你伫火炭边是啥物代志？因为这真戏剧性，敢毋是？真戏剧性。啊，总是已经有鱼啊！耶稣讲：恁拄仔掠的鱼啊，摕几尾仔来。上帝毋免咱现金啦，总是上帝爱咱有份伫伊的工作。已经有鱼啊！伊太就讲恁掠的掠个摕来，毋是贪心啦。伫遮做伙啉食，你的手所做，这也是我吼。恁可能知影，逐摆咱教会若要自餐吼，我拢讲咱来用 potluck。potluck 吼，大家拢有份，你知影无？我毋是咧批评遐订便当的，我毋是。我感觉 potluck 有 potluck 的意思伫内底，知影无？大家协力，大家做伙食。耶稣就是安尼嘛，敢毋是？彼得听到耶稣要爱遐，真无用啦。第11节，伊爬去船头顶，去摕，讲拖起来，迄网仔拢是大尾鱼啊，拢总153尾。我读到这个时，我讲耶稣叫彼得去摕鱼啊，伊去遐去算看几尾就，要一算到153尾，不遮久，你知影无？伊敢伫遐算？我相信无啦，我相信无。我有一个想法，我可能要讲互恁听，才讲互恁听。总是这个153吼，历代的圣经学者吼，伫这个153这个数字吼，做足侪文章啦，一人讲一款。我无要去讲，迄对圣经内底数字有趣味的人去做，我对迄无趣味啦。153尾就153尾嘛，安尼就好啊嘛，哦。是安怎特别讲153？我毋知。毋过我吼，可能我一摆伫美国赛车吼，我看到一只车伫我头前吼，伊的 license plate 吼，足好诶，写 Fish 153。Fish 153。我甲我的朋友讲，迄你知影啥物意思无？无人知。我讲迄是圣经内底153。伊讲迄敢若恁牧师才看有诶，有影呢？我去 Google 去看吼，有人开饭店叫做 Fish 153，真趣味。迄一定是基督徒啦，迄一定是基督徒。我感觉这是真，我无要搁讲伤济关系即个代志。我只要讲吼，即个时阵的彼得吼，伊尽量要做，尽量要做。跳落去找耶稣啊，尽量要做。你会当看出来，彼得有迄个，伊甲耶稣中间吼，有也未解决的代志，伊家己知，耶稣对头到尾拢毋捌提起讲，你3摆毋认我，拢无。
我伫内底想讲，迄人我吼，头一遍我拄着彼得，我一定讲，吼，你毋是讲要对我去死哦？啊你啊，甲你讲，我讲你3摆，毋是我有无？普通人拢安尼，耶稣对头到尾拢无。这吼，你看彼得则无用，伊知影，伊知影耶稣即摆显现互伊看，这个代志，伊想回来，伊知影耶稣的意思。过去耶稣讲来食早顿，来食早顿。顶遍伊甲耶稣做伙食饭的时，是耶稣互人掠迄暝，因伫遐受圣餐。你敢知影？约翰福音段吼，马太、马可、路加3本拢有记耶稣设立圣餐的故事，约翰无。约翰无，毋是表示讲约翰毋知，约翰知，总是约翰用什么故事代替迄个圣餐？恁知无？约翰用耶稣甲学生洗脚迄个故事。你去看约翰第13章，约翰无写圣餐的代志，伊用耶稣甲学生洗脚。毋过耶稣有设立圣餐，约翰是学生的一个，伊知影这样代志，伊挑工不爱写。伫约翰福音段的内底，耶稣甲学生做伙食饭，是食早起顿，是食早起顿伫遮。咱讲吼，耶稣行活来，摕饼分互因，耶稣圣餐的时，摕饼分互因，鱼嘛安尼分互因。我知影，鱼伊是伫讲耶稣伫遐烘的遐鱼，摕起来分互学生食。我甲你讲，我去想着啥，我想着153尾哦，153尾。我甲你讲，我安怎想哦？这是伫讲趣味的哦，你毋通出去我别讲哦。你这7个人，我拄好讲7个人哦，7个人153尾，那154尾吼，一个人拄好分22尾，吼，一定是要分的是，一堆敢若6尾尔，要安怎？所以因知影讲153尾，这是我爱家己黑白想的，咱笑咧就好啊。真趣味嘛！那154尾吼，7个人一人22尾啊！我毋信彼得要去摕伊时拄算几尾啦，无可能啦。无咱就安尼想，就是咧分鱼的时吼，要减1尾，就154尾减1尾，153尾。这是咧讲笑的吼。OK， 因为我伫遮要讲的是，耶稣真正用心呢，真正用心对这学生，因大部分拢讨厌人，伊伫遐烘迄个鱼啊，烘饼互因食，共迄个炉，加利犹太都敢若迄个说加利利海，或者提比利亚海，有嘛小叫是不是？古来的名，圣经内底古来的名，拢共迄个。所以路加第5章发生的代志，嘛是伫迄个湖边。耶稣行水面，嘛是伫迄个湖，拢总是迄个湖。耶稣最后一遍出现互因看，嘛是伫迄个湖。过来是耶稣等早顿食了，伊坐落来，甲彼得讲一寡话。耶稣无来就我拄仔讲，彼得已经看耶稣看2摆啊。耶稣对头到尾拢毋捌讲啥。耶稣创伊的灵魂，甲伊的协议互伊看。耶稣可能是，我互恁看这
已经甲恁证明我阁活。总是这学生，时间一个过久，嘛是想要阁倒转去掠伊。耶稣来，彼得，我相信耶稣知影彼得的心情，伊坐落来甲彼得讲：，咱常常咧听这个，常常咧读这段圣经，这个故事恁拢耶稣3摆问彼得：，你有听我无？彼得3摆毋认伊，3摆问伊：你有听？咱看就知影耶稣的意思是伫对。彼得嘛是知，遐学生咧，若知影彼得有3摆毋认耶稣，我哪拢知啦。拢是耶稣一直等到21章掠鱼这个代志了，伊才甲彼得讲。这是真有意思呢，这真有意思。有一块有英文的圣经吼，这段圣经吼，21章的15节到19节，伊的标题叫做 The Restoration of Peter。彼得的 restoration 要讲修复啦。耶稣彼得若像物件歹去，耶稣得该修理好好势。The restoration of Peter， 这事实是安尼。我无要阁讲耶稣问的问题，这样我无要阁讲这。耶稣就问有听无？啊，叫伊去饲羊啊！啊，有讲羊仔囝，我捌听到牧师吼，就讲主日落真要紧，就是讲耶稣叫咱饲羊仔囝，所以咱莫阁讲遐啦，我无要阁讲遐。我想这有一个真有意思的吼。耶稣问讲：你有听我无？3遍。第1遍甲第2遍吼，这是我读注解的，我毋是希腊文遐尼好呀。第1遍甲第2遍，耶稣问问题用的 love 吼，我有一个迄个 PowerPoint 伫遐，迄个 love 耶稣用阿加贝，阿加贝的动词我说阿加破啦，哦，我说耶稣用迄个，你有听我无？用阿加贝，彼得因吼。敢若因腓利亚呢？腓利亚是兄弟的听、姊妹的听、朋友的听。耶稣问伊讲：你有阿加贝我无？迄是完全的听、牺牲的听。彼得毋敢应讲有我阿加贝你，伊敢若讲啊，我伊用腓利亚，我。朋友会听啦，我毋敢。2遍到第3遍吼，耶稣换一字，耶稣问我哪用腓利亚，耶稣降落来甲彼得讲，真有意思。伫遮吼，耶稣降落来甲彼得共款，好，咱来做朋友。咱来做同工，什么同工？饲羊仔的同工。你知影耶稣讲几落摆？我是好的牧者，我是大牧者。伊甲彼得讲好，我甲你做朋友，咱来做同工。伫遮耶稣任命彼得。做牧者，这是真趣味、真有意思的所在。彼得头一遍拄着耶稣，耶稣钓鱼的时间讲：我要互恁得着人，亲像讨鱼的。新约的圣经讲：你钓人亲像掠鱼的得着鱼。意思是你要做我的学生，去招人来信，直直招人入来。得着人亲像得着鱼安尼，都好的入来拢好入来。而且，迄个以外，你爱做牧者。牧者什么意思？牧者爱照顾羊。例如咱毋是对外口好人入来就好，
入来了爱培养呢，爱照顾呢，迄是牧者的工作呢。伫遮彼得有两个职务啊啦。伫遮彼得这两个职务，一方面是招人来信主，信主了后，爱去照顾这个新来人，这嘛是教会应该做的代志，敢不是？这嘛是咱受调做耶稣学生应该做的代志，敢不是？那第18节到19节吼，我2礼拜前有小可提起，耶稣甲彼得讲：你少年的时候，你要去倒，就载你走；你年老的时，人要甲你绑手，要牵你去买去的所在。我有讲过，我大概咱搁看一摆吼。第18节，耶稣拄拄甲彼得讲：咱做同工，你嘛是牧者。第18节是耶稣甲彼得的警告，做牧者的觉悟，做牧者的觉悟，你会互欺负，你爱有迄个觉悟。耶稣家己嘛讲，我是好的牧者，好的牧者为着羊放杀性命咧。所以耶稣甲讲，约翰第19节讲，耶稣讲安尼是伫讲彼得要安怎顺教。我有讲，彼得尾啊，互人钉十字架，颠倒头钉十字架，彼得有顺教，因为对耶稣的人真济拢拄着即款的。我顶2礼拜前我那讲，头一部分迄吼，耶稣讲这话是要指彼得安怎？迄是约翰讲的，毋是耶稣讲的。讲这了，讲什么了？你年老的时，你手绑的人要拖你去你歹去的所在，你爱有迄个觉悟。讲这话讲了，耶稣甲彼得讲：来对我。你会记得伫加利利海，彼得耶稣钓彼得的是头一句，就是来对我。无论伫什么经话内底，基督徒爱对耶稣，都是安尼尔。无论顺境逆境，我知影这真好讲，真无好做。但这站圣经吼，我发觉一项，我伫灵修的时候，我想讲，我感觉约翰吼足疼彼得的。约翰吼伫耶稣的学生的内底是上少年的，彼得是老大哥啦。伊甲彼得做伙真久，伊足疼彼得的。约翰若莫写一章吼，若是四福音段所有关系彼得的代志到倒位咧？到伊毋认耶稣3摆就煞。若无即章的时，到遐就煞。彼得就是永远互人讲即颗3摆毋认耶稣。约翰写一篇吼，互彼得伫初代教会有领导的地位，因为耶稣亲身任命伊做牧者。我定咧想，天主教吼的教宗，这一个拄过圣经，因迄教宗的 authority 吼，因讲吼是马太第16章，耶稣甲彼得讲。你要拿天国的锁匙，因是讲因拿着迄天国的锁匙，所以教宗伊就是拿天国的锁匙。拿锁匙，有锁匙的人较有权威，你知影？我来教会若伤早来吼，这个门若锁咧，我若无锁匙，我袂当入来。我一定都要等甲人来替我开门，我才会当入去。有锁匙，你都要听我的话，我若毋开，你敢若袂当入去。authority， 我在想讲哦，耶稣调咱毋是咧耶稣死呢，耶稣调咱是做牧者呢。
有迄个官位吼，耶稣讲你要做人的头，就爱做人的奴仆，都爱服侍人。我教会的迄个 authority 应该是用牧者，毋是用锁匙啦，毋是用锁匙啦。约翰写即章，互彼得伫使徒行传对你若去看使徒行传第1章到第12章，彼得伫五旬节的讲道啥物，甲即个耶稣的 assignment， 甲即个耶稣的任命有关系呢。这是真无简单的代志。啊！你即章我无写，即章过落去过几节啦吼。迄个约翰嘛写啦，伊嘛安尼写起来，写讲彼得耶稣甲伊讲：“你来对我吼。”啊，讲恁可能捌读过啊。迄个彼得看到约翰坐伫遐，伊问耶稣讲：“啊，你干那叫我对你？啊，即个咧，即个咧，伊迄小老弟呢吼，啊，即个咧。”耶稣甲因讲：“你来对我，伊甲你无关系，差不多是甲彼得安尼讲。啊，这约翰嘛甲写落来呢。所以这吼，我伫即章，我感觉伫经过偌济以后，老实讲，我过偌济以后要讲啥，我想足久诶。我才想想，哎，即章实在真有意思。掠去，咱爱去，耶稣叫咱去掠去，招万百姓来，过来做牧者，做牧者。这学生好佳在耶稣研究倒转来，无规定去掠去，那规定掠去，大概怎算过？这是真奇妙的代志。我今仔日的讲道无结论，这就是结论。咱来三个祈祷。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互阮同对国外主甲使徒的互动的中间，互阮看见你交代因着做的事工，你原来是安尼交代阮。阮感谢你，互阮伫这个所在三甲敬拜你。恳求你，互阮无袂记得你所交代阮的使命。阮拢年老，无气力，总是互阮无袂记得阮是你的囝子，互阮无袂记得阮对你的疼，对你的教诲，对你的福音。对互相兄弟姊妹的热心无花去，我安尼祈祷，奉耶稣的名。